生完孩子不想带咋办？那就忽悠别人带，多点关心多点爱，这娃谁爱带谁带。大鹏一日同风起，老娘还要去 happy。我把50个娃都生在了别人家，而我的娃不仅寄生成功，而且过得比亲生的还滋润。我是牛里，是有名的诈骗犯。在一次意外怀孕之后，我便把膀胱瞄向了邻居森英。早出晚归，拥有2环内大单间，只带2娃，家境不错，可以寄生。我暗中观察，等到森英出门觅食时，悄悄地给他们送上一个惊喜快递。这个情况智商没个250看不出区别吧？果然数学不好的森英归家后没发现异常，依旧勤勤恳恳地孵蛋。学好数理化，走遍天下都不怕；不会数理化，随时可能喜当爸。如果不想喜当爸，那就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。而我酝酿的这场惊天阴谋才刚刚开始。我会用1季的时间收集邻居的资产状况，然后在满意的邻居家各下1个蛋。繁殖季结束前，总计能生50个。之后只需要在暗中看着邻居毫不知情地把我的孩子养大就可以了。而说到诈骗，我异父异母毫无关系的亲哥碧鱼，比起我有过之而无不及。他是鱼族中的异类，作为一条鱼，竟然不会游泳，只会在海底缓慢地散步。他的衣品很差，喜欢穿长满皮刺的衣服。我笑他丑，他却告诉我，这是他在海底最完美的伪装。就像我浏览器的无痕模式，谁都发现不了。紧接着他就要展示顶级诈骗犯的实力了。他的脊背长着星辰的残骸，一根发光的钓竿，竿尖膨大的尼尔可幻化为磷虾、水母，甚至哭泣的幼鱼，专门勾引7情6欲只剩10欲的小鱼，然后这就像老板给你画的大饼，你要是信了，那就完蛋了。